OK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大家好，这里就是传说中的天战。那么欢迎大家收看点赞破百更新下一期的格雷爽吧的第9期。让我们点赞开启今天的视频，好吗？好的，按照惯例啊，我们还是在开始之前介绍一下我们都干了什么。大家可以看到这边的机器基本上都拆完了，因为这4个机器没有办法搞通用工厂啊，其他的机器全部都搬到通用工厂里面去了。并且啊，这里还造了一个4联的电解机啊，然后这边放了一个无限水覆盖板，让这4台机器无时无刻的帮我们电解，然后一直获得气态氢和气态氧。这边的问题我也解决了，上期不是有这个一直不工作的问题吗？它的原因是什么呢？我跟大家说一下，它的原因就是我放了太多的超级样板总成，然后呢，我又没把这些超级样板总成呢全部都连起来。那么如果我在比方说下面这个，在这台机器上我写完这个样板之后啊，我下单，然后机器开始做完之后，这个东西它不一定从这个连上的超级样板总成出来，它可能在我上面的这一个没有连上的超级样板总成中啊，就是这个意思，所以说它会卡住。我们呢把多余的拆掉啊，然后都连上，这个问题就解决了。这边的话也是搞了一个流体固化器在这儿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私下里做的全部内容。今天的话要继续赶进度了。首先我们要把这个 EV 的机械外壳给做出来，然后呢做出这个 ME 输出总成啊，它会给我们的石化线的那个蒸馏塔省非常多的材料啊，所以说我们的石化线要在这个后面搞。先做一台真空冷冻机啊，俗称大冰箱，直接把配方写出来放到组装机里面，然后做出来看看我们放到哪儿呢？这个话也要4联啊，一般都是热定嘛，热定出了之后再进冰箱，所以再搞一个4联冰箱啊，就坐在这个电力高炉旁边。这个我还没有摆过，我还真得研究一下这个4联要怎么搭啊。它应该是这样，然后是一个3×3的结构啊。那我们中间这一格让他们共享这个位置，那没错，这样放应该是对的。来完成一下。哦，但这样的话中间好像不行啊，还是得多用点方块把它搭成这种5×5的，然后我们中间可以掏一个出来，这个地方可以放超级样板总成。冰箱嘛，我一听这个名字啊，我就感觉它需要超净维护舱啊，要干净，对不对？干净无菌且自动维护，我感觉这个超净搁在它这儿最合适了。继续按照之前的方式在底部给上我们的电源。好，这样我们的4联冷冻机啊就造出来了，4联大冰箱，就直接连过来吧。然后我们要提升一下线圈的等级了，做这个镍铬合金锭，又是典型的搅拌，在高炉我们直接用这个带气态氮的，因为我们有。然后最后新增冷冻，需要冷冻一下，放我们冰箱里面冷却一下。然后我们合一下试试，先合一个锭啊，这个是需要完成任务的。拿出来，再合几个线圈方块，待会儿都要给它替换掉。OK， 拿着这个镍铬合金线圈，这个大化反必须是白铜线圈方块，好像目前我们只需要替换这个电力高炉的。好的，看一下，刷新一下。OK， 现在电力高炉也都成型了，我们的热容达到了3800K， 更高了。接下来开始制作钛锭，这个钛锭对于我们现在来说也很好做。首先呢，它需要这个金红石粉，但我们现在是有的。上期视频的话，我们已经获得了月球碎片啊，在这里月球碎片，然后这个月球碎片采出来的矿，在我们的子网里面处理完之后，就会得到这个金红石粉，然后我们只需要写一个碳粉加金红石粉再加气态氯，在大化反里面可以得到4氯化钛。还是记得把这个4氯化钛改成主产物，不然你请求不到啊。4氯化钛加镁粉，我们就可以得到热钛锭。我们直接来合成一下我们的钛锭。哦，完成任务。这样我们就可以进入 EV 阶段了。进入到 EV 阶段的第一件事呢，又是写样板啊，先把我们这些各种各样的EV 级别的样板给它写出来。由于要干的活比较多啊，我们先做一个 EV 的机器外壳。把任务完成一下。OK， 拿到了一个4096币值的俄币。哦，还奖励我们一个无限燃料。哦，这有个任务，当完成了这个
拿到俄币之后就会奖励我们一个无限燃料元件，把这个放进去，看一下什么效果。哦，可以，以后就不用在商店买了，直接用这个无限燃料元件就好了。任务也可以开启 EV 的 ，OK， 正式步入 EV， 但是这才是刚开始。我们现在有几件事啊？第一件事就是把我们这边的机器全部都换一换啊，上面的这些 MV 的能源舱都可以换成 HV 的了啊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用 EV 的机器了，把 EV 的机器都上一上，把这个大化反呢改成4连的，然后把样板都写好，写完之后我们就可以做这个 ME 输出总成了，这个也很好做。做出这个之后，我们就要做石化线了啊，这期要干的活非常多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已经做好了，把这些机器都替换掉了啊。大化反的话也做成了一个4连的啊，我做的还挺漂亮的。但是呢，我们有3样替换不了啊，电路组装机、激光蚀刻机和电解机都替换不了啊，就是先暂时不做。我们先继续往后推。上期视频的话，我看到有一个评论啊，我们现在来试一下，就随便做一个箱子，然后贴一个样板供应器，把它们连上。然后我们直接写一个1阶火箭的配方在这里，啊，丢到这里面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再做这个火箭，啊，我们开始下单，下单完了之后，它最后一步好像会把材料发送到我们的箱子里面去，哎，它发送到我们箱子里面了，啊，就是这个样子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做2阶火箭，啊，它的话就是中间换成了钢板，我这钢板这么难做呢？液态钛、磁化钢块、大马士革粉。哎，润滑油。那我们这边得先做一个渔场啊！我的天，这什么东西啊？埃格林粉，我的天，搞一个埃格林钢粉，然后变成锭，再卷成板。OK， 做个渔场出来，并且我们刚刚也把这个 ME 输出总成给搞出来了啊，也合一个啊，有的这玩意儿就非常牛逼了。直接把产物输进这个网络里面就好了。哦，这玩意儿挺简单的，需要98桶水，这又多了一个新东西——铝青铜锭。我勒个天，这都谁想出来？你说这谁研究的呢？这格雷科技到底是谁研究的呢 ？OK， 可以搞出来这个铝青铜机械方块了。我们做它200个。哎，做错了，我怎么做了200个锭啊？做错了。我把这个做这儿吧，渔场做这儿吧。有多大？哦，挺大的。我们应该只需要一个输入总成啊 ，ME 输出总成，自动维护舱，然后能源舱双舱升一下子。我感觉也没有什么升的必要，但是感觉应该这样会更快一点。把这个换掉吧，把这个输入总成换掉，用这个输入总线，然后里面要填水，要放冰是吧？哦，真空冷冻机可以把水变成液态冰。但这个输入总线我标记了它能放多少个呀？哦，能滑。好，这64个钓鱼竿就进来了。然后我们用冰给它铺上，然后连锁给它挖掉。好，变成水了，还不成型呢。哦，你小子这里给我放了个超净维护舱，6，合得上吗 ？OK， 合上了。这离得有点远，我们也不接线了。直接拿一个无线收发器得了，把我们的 ME 输入总线和输出总成连上，给一个4电路。好，开始运作了。然后我们再去做一个物质聚合器。听说垃圾有点多，别问我从哪听说的。来做个物质聚合器，把这些垃圾都标记一下。好，完事。然后我把我们的物质聚合，哎呀，这一下手真狠啊！物质聚合器一贴，改成这个物质球，往里一放，把优先级调高一点。哦，有了，来了，这就没问题了。产出来的我们返回一下，用 ME 接口返回一下吧。好，这么一个小型的回收装置做好了，渔场回收装置。哦，对，物质聚合器不会主动输出啊，我是蠢逼啊，我要做一个输入总线。啊，这样就没问题了。我们写这个生鳕鱼提鱼油的。哎呦，我的天，直接合一个进阶蒸馏室出来。主播看一下润滑油的合成。润滑油的合成怎么了？酿造室里面石油加红石粉。
哦，也可以做。哎，那他们骗我做渔场呢？哦，在这个酿造室里面用红石粉加石油可以做润滑油。哇，那直播间的这个观众朋友们还让我做那个渔场，哎，我做完了，他们又说现在没有用。鱼油加电路1可以提取出润滑油。我们再拿一个碎片世界采集器放到这上面，做一个 ULV 的太阳能板，然后放到这上面。记得调一下这个输出要改成下面。然后电路呢设置成9，放这个远古世界碎片。然后我们来写一下这个大马士革钢粉的配方啊，写出来之后记得把这个远古世界碎片和编程电路点掉。让我们来试一下，合个1000个。好了，他现在就开始源源不断的给我们搞这个大马士革钢粉了。这下我们就能写出来钢板啊！哇，这做一个钢板可真够费劲的。然后我们写一个2节火箭的钾合成，直接来合一下。好，已经过来了，需要手动在我们的 NASA 工作台里面再摆一下。OK， 2节火箭，哇，这个比1节火箭帅多了。然后2节火箭呢，主要是在小碎材里面我们可以获得火星碎片啊，这样的话又能多一些这个矿物出来。但是我们先要获得这个火箭燃料 RP1， 想用这个火箭燃料啊，首先应该是需要做一个热解炉，这个我们之前一直都没做啊。对了，我们这个终端可以换一换了，可以做这个终极终端了，这个应该会比那更好用一点吧。记得要改成无舱室模式，热解炉就坐这儿吧。走你！好，我们使用这个镍铬合金线圈，它这个无舱室模式就搭得很好。之前那个终端的无舱室模式开了还是会给我放一些舱室进去，不知道这个能不能用超级样板总成啊？可以啊，结构成型了，这样就可以做我们的火箭燃料 RP1 了。在这个热解炉里面可以出这个煤气和木炭，煤气蒸馏出焦煤粉、煤焦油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得到煤油，煤油蒸馏我们就得到这个混合燃料，混合燃料再加液态氧。这个液态氧的话，在冰箱里面用气态氧啊，这个我们都可以弄。我这个方式不一定是简便的啊，但这是我自己研究出来的。这个格雷还是太复杂了啊，其中的道道太多了。大家有更简单的方式，也可以在弹幕评论跟我讲一下。我们继续学习，直接合成这个燃料试一下，然后把它放到这里面，加32号电路。OK， 太快了，一瞬间我都没看清楚。但是我们现在得到了火星碎片，可以准备吃博出了。还有那个什么后面有各种各样的长产线，我是知道的。现在来到了我们这期视频的最后一件事，我们要做石化产线。2个蒸馏塔，一个脱硫机，再来个裂化机。先把任务里面的这个小碎材都买了。哇，好贵啊！越到后面越贵啊。那先买这点吧，我暂时只需要用一个。对了，开始之前我突然想起一件事情啊，我们刚刚那个大马士革钢，我要请求一下啊，让它在我们的终端里面保持一定的数量。然后我就突然想起来，在我们低压里面这个任务我们都没有完成啊，它会给我们一个 ME 请求终端，把这个完成一下，拿到请求终端，找到我们的大马士革钢粉，让它保存在一个10000个吧，然后每次下1000。好，它开始请求了。好，开始做我们的石化产线。首先我们不用那个什么钻机了，直接用我们的小碎材，它更加的方便。我们同时让 ME 请求器请求一个钢钻头，然后保持在一组，每次请求一组。这个的话用输出总线应该就问题不大。然后这面呢再贴一个接口，让它把油输出出来，标记一下钢钻头，还需要一些主事件碎片。好，这样就 OK 了。设置一个26号的电路啊，它就开始给我们疯狂的挖原油，它这个速度是比较快的。然后如果钢钻头消耗了的话，这边会自动补充。排座放第一座蒸馏塔，然后我们左边 ME 输入仓，右边 ME 输出总成，这里把输出仓放好。好的，这样就成型了。然后我们也不需要再往上搭高了，最后那个也不需要搭高，因为我们有 ME 输出总成。这样只需要把线连过来就好了。我们需要让这个 ME 输入仓进原油，它会输出含硫氢燃油、含硫重燃油和含硫石脑油。我们主要处理这个含硫石脑油啊。
下一台机器是脱硫机，我们来成型一下。哇，这个非常的大，注意这个只能用坎塔尔合金线圈啊，不能用别的。同样给上输入输出，好，这样就成型了。连接上，输入仓呢，我们设置含硫石脑油啊，让它处理这个含硫石脑油，获得石脑油和硫粉产物。下一台机器是裂化机，成型之后我们自己再改一下输入输出。好，这样我们的机器就成型了。这个用的东西还比较多啊，但是我尽量都给它搞得对称一点，稍微好看一点。合金线圈的话，我们还是用这个镍铬。裂化机呢，要让它处理这个石脑油，同时呢，我们还需要放一些蒸汽进来，但蒸汽的话稍微少一点，因为我主网的蒸汽还真不多，我们稍微改少一点，然后电路要改成3。哦，我要把那边的蒸汽稍微供一点给主网，不然主网里面没有什么蒸汽的，全部都拿去发电了。把这边的全部都换上主网，记得用石英纤维把这2条线隔开一下。哇，太吵了！我来到这里就必须要关掉声音，不然完全受不了。这样的话，我们的主网会进一些蒸汽，可以看到主网的蒸汽现在是在增加当中了。把我们的网络连上之后，它就开始工作了。我们先打掉看一下，它会给我们输出这个重度蒸汽裂化石脑油。现在只需掏出我们的最后一座蒸馏塔，我们的石化产线就要完事了。这个是在最下面的，不好意思，重新来。这个最后一个我们就处理这个重度蒸汽裂化石脑油，它会给我们输出非常多的东西。连上线来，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哇，现在已经非常快的在出东西了。感觉原油挖的有点慢，我们可以再加一台小碎彩。但是不能这样加，这样加的话会把我们的太阳能搞没，就加在背面吧。这样的话就非常的对称了，还是蛮对称的。原油的速度也能提上来一些。石化产线造出来之后，我们之前做的这些玩意儿就可以全部拆除了。那这个我们暂时先不拆啊，但这个它不运作了，因为我们没有那个砷板岩了。我们要做一个1V 级的次盐机，然后放到我们之前早就留好的位置，我早就留好了。给一桶水，给一桶岩浆，里面放一个砷板岩，给上电。它就会一直给我们产砷板岩啊，然后我们砷板岩有了之后，这边也将继续运作啊，我们将继续得到这个是聚四氟乙烯应该是啊，但后面我们其实可以用大化反下单啊，这个我们私下再改。反正这期视频的话内容就这么多啊，后面的话我继续私下也再改一些东西啊，然后我们再继续下一期。这期也是做了非常多的事情啊，存档又大变样了，好吧。好的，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不要忘记给主播点赞啊，我们点赞过100。隔天继续更新下一期，我就是传说中的天真，大家再见吧，拜拜。